坐吧，坐不坐？我们穿的好随意，我也是很，但是很美啊。我觉得你很好啊。跳我不行，唱歌还可以。来啊，唱也可以。坐下，坐，站着。坐哪儿啊？坐就坐下吧。怎么坐呀？好像大家还不太愿意坐。不知道怎么做。姐妹们，哎，好，我安排一下，岁数大的坐主桌。好不想去啊！岁数大，天哪，我最小。岁数大的坐主桌。杨钰莹。胡晶晶。哎，我不是我坐。张柏芝。80，去。最小的在那边85后坐这儿吧。你8几？86，你那86那边，86没座了，坐不下。排过去2个。来，都坐。好了。没有吃的哎，我们没有司仪呀。给各位姐姐们上菜啦！谢谢。哎，我就知道是你。咱们那天一起录节目那个男孩嘛。谁呀？今天呢，既然是新春宴，我端着盘饺子是来给各位服务的。当然呢，在接下来的所有赛段当中，我会一直陪伴着各位，成为大家的小助理。我是小齐思君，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。当然，我的出现呢，仅仅是抛砖引玉。我要引出来的那个玉，那位姐夫会在公演的时候和各位见面，先在这里悄悄预告一下。姐夫，那话说清楚，哪个谁姐的哪个谁的姐夫？姐夫啊，我和家姐的老公，我的姐姐的老公。那是谁的老公？娜姐，你老公啊？你老公？不会，你老公吧？他不会，他去拍戏去了。各位姐姐们，今天是这个团年饭嘛，因为我知道在座的各位姐姐也给大家准备了经典新春祝福，所以今天接下来我们也把这个经典新春祝福送给所有的观众朋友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我就先请菲儿姐姐您那组先开始好吗？哎，得嘞。上联是金玉满堂，日日福。下联是典藏吉祥，年年旺。头皮来，哪吒送福。金玉良言，典藏睿智。扎西德雷，金字招牌芒果。点泽俊雅姐姐，乘风破浪，金光灿烂，好运来。典藏福气发大财，霹雳娇娃，金光灿灿喜迎春。典藏温馨永流传。快乐宝贝。在今天经典团年饭开始之前呢，也请各位姐姐我们一起拿起每100毫升就有3.8克优质乳蛋白的经典有机奶，一起举杯，开启今天的经典团年饭，祝各位新春快乐！干杯！干杯！来，给大家上我们的经典团年饭上菜吧！让各位姐姐们久等啦！哇，真的有吃的耶，真的耶！哎呦我天，终于可以吃东西了。啊，还有剁椒鱼头 ，Oh my god！ 哇，小龙虾来了！这是八宝鸭吗？对，八宝鸭好出名。这是土豆吗？土豆好吃。谢谢，我来弄。让我为你服务一下吗？哎呀，太贤惠了。服务员小胡同志，谢谢，亲爱的。小胡同志，那个优雅，那个贤良淑德，没那都是办法假的，姐姐。对，还是有这一面，亲爱的，绝对。哎呦，谢谢。小龙虾我一定要自己吃，如果别人给我剥好，我反而觉得没意思。娜姐，你太给面了，这小龙虾你太给面了。
哎，其实小龙虾不会胖吧？小龙虾不胖，可是容易肿，因为它口味很重。对，很容易肿。对，那天晚上跟他睡觉，睡我旁边，我在那边吃泡面。我说博士姐这么晚你在吃泡面？他说对啊，我想我明天脸肿一点。我说让我死了吧。Oh my god， 很小肿，真的可能40年2次。姐姐们，我们的经典春晚现在正式开始。第一位为大家带来表演的，让我们有请张馨予组，掌声欢迎。啊，我们啦，来吧，棒棒的 ，Go Go。腰上可以缠一个绸子，可以继续扭。帮我缠一个，帮我缠。我没有拿这个又缠绸子，搞不明白了。哇塞，还有道具呢，他们是要舞狮吗？好像是。自由发挥。啊，行。我们一会儿还有舞蹈呢，我们一会儿还有呢。再放进去。站等着。满分，把气氛推向了高潮。